在您开讲的过程中，100位云端观众也发了很多很多很有意思的问题，有些问题真的是充满了想象力，比如说天上的星星和地球上的沙子相比哪个多？一样多。地球上的所有的沙子，科学家做过一个估算，可见的宇宙中，我们说的是可见的宇宙中，一后面写20个零，这么多个颗星星，大概等价于地球上这个一后面写22个零的沙粒，大概个数差不多一样多，不会差10倍，这是真的。天文学家借助的是现代化的观测设备，借助的是计算机，借助的是人工智能，来做完成这个庞大的工作。而我们数沙粒是比较困难的事情。所以未来当你在沙滩上再抓起一把沙子的时候，你可以想想宇宙的概念。事实上，当宇宙再往前发展，光不断的扩大，我们看到的星星不是多了，是越来越少。越来越少。对，原因是宇宙在膨胀，它发的光永远不能到宇宙，所以这是另外一种概念，一种可见宇宙，一种是真实的宇宙。